还在犹豫不决吗？新手小白买家具，如果不想任人宰割，你可以线上直接找杨师傅免费咨询，您只要提供品牌、照片、影片、网址等，可以看到产品资讯，就能提供专业建议给您。不管你是要买沙发、大门、琉璃台、浴缸、马桶、床垫、衣服，不管是进口品牌、国产品牌、东南亚品牌、家庭淘宝货，还是想要直接找 MIP 工厂定制，设计问材质、使用方式、实用性，还是要询问如何后续保养维修，品牌是否有保护、店家服务。家具小白免费线上咨询，也能协助进口国产甚至工厂购买。私讯本专或 Line 找杨师傅。